甄嬛传》中，端妃作为甄嬛战队的一员，为甄嬛出了不少力，干了不少事儿。按理来说，他们应该是一路人，可为什么在甄嬛当上太后之后，她却选择避而不见，反而越走越远了呢？今天就让我们来带着大家分析这其中的细节，看看剧中埋下的伏笔。首先，甄嬛和端妃的关系本来就是靠利益维持的，就像是利聚而来，利尽而散。早期端妃接近甄嬛，帮助甄嬛都是有目的性的。在前期的木薯粉事件中，甄嬛因为跟果子狸夜游而没有证人证明自己的清白，只能被白白诬陷时，端妃出来说：“皇上，当夜婉贵人是和本宫在一起。”那时候他俩只在宫宴上见过一面，根本算不上熟悉。这是端妃想打败华妃，故意向甄嬛示好。在甄嬛小产后，整个人都陷入了仇恨与自我怀疑中时，端妃安慰她，指出甄嬛心里的想法。只怕是你更伤心皇上对年世兰的处置吧。他呀，是想效仿当年纯元皇后处置侧福晋的事。我还以为皇上会因为你处死他。端妃的话更激起了甄嬛心中对华妃的恨意，让他们有共同的敌人，统一战线。端妃不慌不忙地跟甄嬛说：“我都病成这个样子了，我都不急，你急什么呀？自作孽不可活，咱们呀就这么等着。”而在甄嬛打败华妃后，端妃打的主意就是温宜公主。她知道甄嬛不会容下曹琴墨，毕竟一直在给华妃出点子的就是曹琴墨，所以她表现出对温宜公主的宠爱，暗示甄嬛说：“哎呀，我于这儿女份上无缘，只能心疼心疼别人的孩子。不过那个孩子当真是可爱极了。”甄嬛顺着她的话夸温宜公主：“是的确有她母亲的聪明相，只盼将来别学得他母亲那样刁滑就好。”当场端妃就反驳了他的话：“耳濡目染，只怕是不行的。”聪明如甄嬛立刻就懂了端妃话中的深意。若是能为她换一位母亲，好好教导便是了。甄嬛成功的给端妃抛了橄榄枝，以温宜公主笼络住她。就这样，端妃在跟甄嬛的联盟中，不仅打败了华妃，还有了个孩子做依靠。但是这都是发生在甄嬛得势时。当甄嬛失势以后，端妃全程都没有出来帮过忙，还是静妃在一旁从中周全，保住甄嬛父亲的性命，为甄嬛着想。如果婉嫔父亲命都保不住的话，那么婉嫔就是生了孩子，也是罪臣之女，她以后如何抬得起头来呢？好，那我这就去安排，让温太医先去救治甄大人。从这儿我们便能看出端妃的利己主义，她可以在甄嬛风光时联手除敌，也可以在甄嬛落难时明哲保身，这也为后面两人分道扬镳埋下了伏笔。当甄嬛再次回宫后，只有端妃没有出来迎接，还是甄嬛去的她的宫中。贵客来了，我有失远迎，真是失礼了。多年不见，端姐姐的气色见好了。此时的甄嬛是宫里最有权势的人，连皇后都要让她3分。端妃自然再一次选择和甄嬛结盟，一起联手扳倒皇后。而甄嬛从来都是善待自己人的，她也在四大爷那儿为端妃求了她应有的地位。臣妾只求皇上一样，无论如何加封宫中各位姐妹，只请皇上一定要以端妃姐姐为尊，居于臣妾之上，否则臣妾终究难安。甄嬛让端妃的位子高于自己，处处以她为尊，这是甄嬛与端妃维系联盟的关键。当年她与端妃的联盟靠的是扳倒华妃，给她温宜公主，现在靠的是地位尊贵，但这也是最容易出问题的、最薄弱的地方。甄嬛膝下算上胧月，有2子2女，且手握实权，说一不二，地位位同父后。而端妃虽然是这宫中封号仅次于皇后的，但她没有实权。他们在扳倒皇后后，就再也没有共识和相同目标了。甄嬛的下一个目标是屠龙，是杀死4大爷为果子狸报仇。而端妃与她相反，端妃与4大爷还是留有一点真情的。在后期，她就已经发现4大爷和甄嬛之间有嫌隙了。当4大爷在端妃宫中留宿，为甄嬛的事儿辗转反侧，端妃问4大爷：“皇上是否有烦心事？这2日一直都睡不好。”4大爷明显不想多说，只回了句没事儿。但宫里发生了这么大的事儿，甄嬛无缘无故被软禁起来，怎么可能没事儿？端妃便又说：“祺贵妃在碧桐书院养
皇上一直挂念妹妹，就把西妹妹从碧桐书院接回来吧。臣妾知道，皇上是很在意西妹妹的。要知道，四大爷一直都很尊重端妃。当初苏妃和崔槿汐被发现有私情，端妃3言2语就化解了。这次说了一番话，四大爷却只说了一句“睡吧”。端妃作为四大爷的枕边人，自然可以发现这事儿不简单。表面越是风平浪静，事实就是越波涛汹涌。而在一天夜里，甄嬛突然被册封。熹贵妃听旨，奉天承运，皇帝诏曰：中宫失德，朕遥感6宫无主，故令熹贵妃暂领6宫之事，为同父后。钦此。紧接着又摔下了桐花台。王爷，花落，娘娘，娘娘。端妃是宫中的老人了，即便不知道这里边究竟发生了什么，也可以看出变天了。没过多久，四大爷便一病不起。端妃作为难得还有一点真心的人，留在四大爷身边照顾。甄嬛来看望四大爷，姐姐不必多礼。这些日子姐姐照顾皇上，实在是辛苦了。有什么辛苦不辛苦的？咱们都是为了皇上。从这儿就可以看出端妃还是在乎四大爷的。四大爷一生病，他就悉心照顾，而他那一句都是为了四大爷，也是一个伏笔。所谓道不同不相为谋，现在的甄嬛和端妃目的并不一致。甄嬛和端妃客套完，开始说孙答应这事儿。此时端妃还专门将甄嬛往旁边带。孙答应的事，庆贵妃都跟你说了吧？你打算如何处置啊？端妃的态度明显是不想让四大爷知道，可甄嬛却直接说：这样的事，终究还是要请示皇上的。我们可以看出来，他们俩已经产生了分歧。端妃虽然名义上地位比甄嬛高，可只是个空架子，只能听甄嬛的，她只能退而求其次。那你要缓一些告诉皇上，别让皇上太动气。结果甄嬛跟四大爷说完这事儿，四大爷的病情就更加严重了。端妃问甄嬛怎么回事儿，皇上怎么突然病重的这么厉害？太监来报时，我们都吓坏了。甄嬛却敷衍他：皇上病势反复也是有的，日子还长，要现在就撑不住，以后有咱们哭的时候。这时候的端妃已经感觉到了不对劲儿，而在甄嬛命令所有嫔妃要见四大爷前，先来跟他禀报：皇上病重，太医嘱咐要静静安养。自今日起，无论哪个宫的嫔妃宫人来请安，都得先来见过本宫，问过了太医才能觐见。各宫的妃嫔更要管好自己的皇子公主，稚子年幼，若惊扰了皇上，这个罪责可不是由本宫来担当的。就在这一刻，端妃突然明白了甄嬛的野心。甄嬛这一番话相当于把四大爷的生死拿捏在手。皇后已倒，四大爷又病重，为同父后的甄嬛说什么就是什么。她彻底杜绝了嫔妃面见四大爷的可能。端妃也瞬间明白紫禁城要变天了。甄嬛不想让四大爷活，而她也只能说一句：你何须这样疾言厉色？以此来表达自己的不满和对他行为的不赞同。而他也只能做这么多了。端妃不会为了即将去世的四大爷而跟未来的太后甄嬛对着干，不管是4阿哥还是6阿哥登基，她都会是最终赢家。端妃还要为自己、为敦仪公主做打算，她只能对甄嬛敬而远之，所以她才会选择在甄嬛成为太后时称病不见。在《甄嬛传》中，大家应该都有一个疑问，那就是甄嬛为什么不扶持自己的亲儿子洪晏上位，反而让养子弘历登基了？亲儿子上位难道不是更好，对甄嬛更有利吗？老话总说养娘不如亲娘亲，甄嬛难道不知道这其中的道理？她究竟是怎么想的？今天就让我带着大家来细细分析一下这里边的原因吧。首先，甄嬛对弘历的人品心里是有数的。甄嬛后期虽然做了4阿哥的养母，但在很早之前，4阿哥还是个孩子的时候，他们就已经结下了不解之缘。当甄嬛去圆明园避暑时，第一次遇见了不受宠的弘历。弘历因为生母去世且身份卑微，一直不受4大爷的待见。烈日下，他跪在大殿前，分寸拿捏得当，让甄嬛对他生出怜爱的同时，又留下了深刻印象。而他们再次在圆明园相见时，又一次加重了彼此之间的母子缘分。弘历站在假山上，远远地叫着甄嬛：“婉娘娘，婉娘娘！”4
四阿哥，你快下来，快下来，小心别摔着，快下来。给娘娘请安，晚娘娘吉祥。而在甄嬛关心弘历的安危时，弘历却很懂事的回：除了嬷嬷，没人这么关心我。傻孩子。从这儿我们可以知道弘历的不受宠程度。甄嬛对于弘历来说是救赎，是难得的温情，所以弘历在和甄嬛分别后又再次返回来，只为送给甄嬛他亲手编的草弦。哦，对了，娘娘，这个给你。衔环结草，以报恩德，是知恩图报的意思。而甄嬛满腹才华，怎么会不知道她的用心？在甄嬛落难前往甘露寺带发修行时，弘历却在宫中被人下毒，幸亏侥幸逃脱。当弘历满心惶恐跑出来时，碰上了梅姐姐。他不知道能够相信谁，但在听到梅姐姐说出碎玉轩3个字时，他明显撤下了心底防线。碎玉轩是甄嬛曾经住过的地方，一切跟甄嬛相关的人或事，他都相信。嬷嬷，嬷嬷，你怎么了？四阿哥，你这是怎么了？四阿哥，你别怕，我是四玉轩的惠嫔。碎玉轩，是有人要杀我！啊，四阿哥，这样的话可不敢胡说呀。我没有胡说，嬷嬷尸体还在月事楼呢。惠娘娘，你救救我！好好好，你救救儿臣！四阿哥，您别怕，四阿哥若是信得过我，我替你想想办法。所以在甄嬛风光回宫，成为弘历养母后，不管是对甄嬛还是弘历来说，都是喜上加喜。弘历第一时间来道喜，儿子给额娘请安。快起来，给额娘瞧瞧，长这么大了，也长高了。儿子也有好些时间没见额娘了，心里很想念额娘。惠嫔娘娘告诉我，只要有额娘在，我就不再是没有额娘的野孩子。甄嬛身份高贵，不仅抬了旗，赐了钮祜禄大姓，还圣宠在身。有她在，弘历就不可能再遇到危险，更不可能轻易被人害死，死得不明不白。甄嬛和他荣辱一体，也对他很疼爱。甄嬛告诫他，有弘历，额娘也不是孤身一人了。儿子知道，宫里面只有额娘最疼我。弘历，你虽然知道额娘疼你，但有几句话，额娘还是要告诉你。宫里有你许多额娘，有皇额娘，还有皇阿玛。可是你要记住，无论你的生母是谁，你有多想她，人前人后，我都是你的生母，你不能自怨自艾，因为你是爱新觉罗氏和钮祜禄氏的儿子。额娘的荣辱和你的荣辱是一体的。是，儿子明白。自此他们两人的命运紧紧相连，相互依靠，相互陪伴，同时又各取所需。而弘历更不可能背叛甄嬛，甄嬛对他的恩情重于泰山，当得上不是亲母却更似亲母。所以即便不是甄嬛的亲生儿子登基，甄嬛也依旧能够高枕无忧。其次，鸿雁是甄嬛在宫外怀上的，宫中一直风言风语，怀疑鸿雁不是四大爷的孩子。在滴血认亲事件中，皇后就曾说过，祺贵人揣测之事尚无确凿依据，你们素日就爱人云亦云，本宫不许你们到处乱嚼舌根。人云亦云，你是说祺贵人揣测之事，宫中早有议论了？宫中女子常日无事，往往捕风捉影，以讹传讹，皇上不必放在心上。虽然皇后这话是拿来激四大爷的，但也是事实。宫外怀子不足月便出生了，甚至还有瓜六这种出头鸟当面质疑鸿雁血统。熹贵妃是有孕回宫，即在外头有孕，皇上不便时时去看望熹贵妃。按静白师傅所说，倒是温太医来往频繁。那么熹贵妃这胎……这时候的鸿雁还在襁褓中，就已经受到流言蜚语的攻击。日后要是上位，质疑的人会更多，即便是坐上了皇位，也不会安稳。说不定还会给他打上来路不正的名声。最重要的一点就是鸿雁他本就不是四大爷的孩子，甄嬛希望他最后可以认祖归宗，不受后宫算计纷扰。甄嬛在后宫多年，早就看透了其中的尔虞我诈。四大爷最后就是被甄嬛和拽妃叶澜依联手加害。叶澜依在四大爷死前还在恐吓他。皇上，难道没有听说过温柔刀刀到割人性命吗？
甄嬛气死了四大爷，不代表她希望她的儿子当了皇帝后也被这么算计，给了他至高无上的地位。以上种种就是甄嬛让养子登基的原因。养子也是她的儿子，对甄嬛既孝顺又恭敬。无论是亲生儿子登基还是养子登基，甄嬛都是最尊贵的太后。更不要说鸿雁最后成功记在果子狸名下，了却甄嬛一桩心愿，还保证了她一世富贵无忧，平安快乐。这是当皇帝都求不来的，鸿雁却可以轻易得到，还有什么不知足的呢？《甄嬛传》中皇后为什么不敢动沈眉庄的胎？难道是后期的皇后良心发现？答案明显不是。沈眉庄能够生下静和公主，其实也是费了心思的。这期咱们就来唠唠皇后为什么不动沈眉庄的胎。第一点，沈眉庄谨慎小心。自从经历了假孕事件，沈眉庄不但看清了皇上，也在为人处事上变得十分的小心谨慎。因为沈眉庄不抢恩宠，一门心思放在太后身上，所以宫中并没有人会明晃晃地针对她。直到沈眉庄与温实初喝下暖情酒，有了身孕之后，沈眉庄为了给腹中的胎儿谋一个北京户口，假装在皇上下朝的路上丢一个镯子，小手一拉，把皇上请到碎玉轩去戴备好的帽子。等到宫中的绿菊开了，沈眉庄再讨一碗酸梅汤，直接公布了自己有孕的消息。昨儿个觉得身子不爽，传温太医来一瞧，已有2个月的身孕。不错，算起来是有2个月了。哎，这户口不就到手了吗？皇上得知沈眉庄怀孕了，立即派人把沈眉庄的饭菜换成和甄嬛的一样，而甄嬛更是叮嘱沈眉庄这也不能干那也不能干的。沈眉庄瞧着甄嬛唠叨的样子，心里一一记下了。同时对于皇后派简秋去看沈眉庄这件事，沈眉庄心里透亮着，她明白简秋不怀好意，所以只要不是自己人送的东西，沈眉庄表面上派人收下，背地中又偷偷扔掉。所有的吃食药物，如果没有温实初点头，沈眉庄更是碰都不敢碰。第二点，皇后有心无力。因为皇后打胎队长这个身份众人心知肚明，所以甄嬛在沈眉庄怀孕期间千叮咛万嘱咐，一定要小心皇后。对此咱们听沈眉庄是这样说的：他家主子一病几个月，宫里一下就多了2位有位有孕的嫔妃，他能不着急上火吗？就算这回他有3头6臂，我看也是应付不过来了。不管此时的皇后是真的身体不好还是假的，总之对于宫中这2位有孕的嫔妃，皇后她确实是有心无力。前期富察贵人保不住胎儿是因为错信皇后，甄嬛第一次怀孕保不住是因为错信安陵容。在这2次事件中，不仅是因为甄嬛和富察贵人太信任他人，更是因为皇后打胎队长的身份没有挑明。正如端妃所说，别到头来敌人是谁都不知道。如今沈眉庄和甄嬛都知道了皇后的身份，自然不敢掉以轻心。因此当皇后派安陵容前去打探沈眉庄的时候，沈眉庄表面笑嘻嘻，请安陵容教她刺绣，隔天就与彩月联手把安陵容关进鸟笼，插上栓。安嫔妹妹难得来，臣妾也不好不见，总归是姐妹一场啊。小主还说呢，最近安嫔每见小主一次，小主总是不舒服。让苏培盛告诉安嫔，别再来碎玉轩了，省得冲撞了惠嫔不吉利。而另一名队员瓜六又被甄嬛与新贵人联手圈到了焦炉馆。至此打胎小分队只剩下皇后一个光杆司令，就算皇后有心对沈眉庄下手，也没人打辅助。第3点，太后护着沈眉庄。剧中太后对沈眉庄这个儿媳妇特别满意，瞧着沈眉庄对皇上没意思，太后比谁都急，又是给沈眉庄和皇上送暖情酒。虽然最后暖情酒到了沈眉庄和温实初肚子里，但是得知沈眉庄有了身孕，太后比谁都高兴。你这一怀孕可真是金贵了。太后日日叫人来送滋补品不说，连皇后也派简秋1日3趟的过来。除此之外，甄嬛生下双生子拿给太后看时，太后瞧了小红艳，笑得眯了眼，一会儿夸红艳生得白，不像皇上生下来就是绿油油的，呸，黑黢黢的。一会儿又问皇上公主的名字取好了吗？最后太后把话题转到沈眉庄的孩子身上。阿哥的名字你定，公主的名字他定，就等惠嫔的孩子生下来，名字挨家来取。可见太后十分重视沈眉庄这胎，不管皇后有多么想动手，只要有太后这个上一届宫斗冠军在，皇后就没有办法动手。
第4点，温太医实力护妻。温实初与沈眉庄喝下暖情酒，一夜欢愉之后，他的心情很复杂，既觉得自己做错了事情，又不知如何面对沈眉庄。直到沈眉庄月经没来，把温实初请来把脉。温实初得知沈眉庄怀了身孕之后，又惊又怕，可沈眉庄却铁了心要把孩子生下来。这是我的孩子，我要用我的性命保他平平安安地活下来。施主，请你帮帮我，千万不要让他成为一个噩梦。这个剧情怎么这么熟悉？哦，原来这个套路甄嬛在预谋回宫时用了。沈眉庄和甄嬛真不愧是好姐妹。前不久甄嬛才给皇上送了一片草原，这会儿沈眉庄又准备送草原了。温实初作为甄嬛送皇上草原的合作伙伴，对于沈眉庄求她一定要留住孩子这件事，温实初做起来简直是得心应手。不仅在月份造假上造得十分熟练，而且在用药上温实初也是特别小心谨慎。除此之外，甄嬛算着自己即将临盆，还特意找来温实初，请他好好照顾沈眉庄。刚刚妹妹所托惠嫔一事，我自当尽心竭力，赴汤蹈火，在所不辞。其实就算甄嬛不嘱咐，温实初也会拼尽全力照顾好沈眉庄。不仅因为沈眉庄肚子里怀的是他的孩子，更因为温实初早就对沈眉庄动了情。综上可见，沈眉庄这台皇后实在没法动手。如果没有瓜六告发甄嬛与温实初私通，安陵容再悄悄派人告诉沈眉庄这档子破事儿，沈眉庄估计也能顺顺当当生下静和公主。苏培盛后期为什么会背叛大胖菊，转而投入甄嬛的阵营呢？首先是因为槿汐的情分。虽然苏培盛也知道当初槿汐来找他是因为槿汐想借他这股力量来帮甄嬛回宫，但是对时事件发生之后，槿汐不仅没有和苏培盛断个干净，反而更加坚定地选择了与苏培盛共进退。在慎刑司那2天，我也算想明白了，为了流言纷扰而伤害一个真正爱护自己的人，才是最大的愚蠢和不值。如果说以前苏培盛愿意帮助甄嬛，完全是因为苏培盛认为甄嬛能让大胖菊开心，他才愿意做局引大胖菊到甘露寺的。那么当槿汐选择与苏培盛双向奔赴的时候，苏培盛心中的天平已经开始倾斜了。毕竟英雄难过美人关嘛。当初苏培盛为了讨槿汐欢心，又是暗中指点槿汐，让他告诉甄嬛去向大胖菊说出除夕夜的实情，又是配合槿汐，又是联手梅姐姐，把大胖菊引到倚梅园去看甄嬛放蝴蝶。甄嬛重新获宠，苏培盛第一时间想到的不是恭喜甄嬛，而是询问槿汐。这下你可高兴了？各为其主罢了，咱们做奴才的，主子高兴了，咱们才过得好，不是吗？可见苏培盛和槿汐的情分不仅仅是老乡而已，槿汐对苏培盛来说是可遇不可求的，他心里有槿汐，他却不会用太监总管的身份去强求槿汐。直到槿汐为了甄嬛回宫一事去找苏培盛，苏培盛听到槿汐说自己愿意和他在一块儿的时候，他愣了好一会儿才反应过来。怎么，你终于肯了？终于二字，可见苏培盛心里已经期盼了很久了。如今槿汐愿意与自己携手一生，苏培盛自然会事事以槿汐为重，而槿汐又身在甄嬛阵营，这样一来，苏培盛加入甄嬛阵营是迟早的事儿。其次，经过对时事件，苏培盛彻底看清了他在大胖菊心中的分量。原来什么流水的宠妃、铁打的苏妃都是假的。以前大胖菊看中苏培盛，那是因为苏培盛没有给大胖菊丢人。要知道，宫里主子和奴才的利益都是一体的。不信咱瞧当年年家倒胎，华妃被曹贵人告发，华妃宫里的周宁海被拉到慎刑司用刑。华妃清楚自己救不了周宁海，于是她说就算周宁海供出他来，她也不怪他。后来槿汐因为对时事件被皇后关进慎刑司，甄嬛急的又是去试探皇上的意思，又是挺着孕肚跑去找端妃求她帮忙说说话，甚至甄嬛还亲自跑去慎刑司去看槿汐。就连皇后在禁足期间得知简秋因为在6阿哥的汤羹中下毒被带走了，她都显得十分的焦急。反观苏培盛因对时一事被皇后抓进慎刑司，大胖菊有亲自出马去捞人吗？苏培盛从小就在大胖菊身边侍奉，大胖菊是什么样的意思，他不是不知道。加上甄嬛出马捞出了槿汐和苏培盛之后，甄嬛不但对苏培盛表示了重视。浣碧，赐座。
而且甄嬛还向苏培盛保证了景熙的安全。最重要的是，甄嬛还挑拨了一番苏培盛和大胖菊的关系。本宫一力想保住你们二人，却也无计可施。好在皇上顾念旧情。表面上甄嬛是在说大胖菊和苏培盛的情分，实际上甄嬛说的却是景熙服侍我不过才几年，我便拼了命救他。你服侍大胖菊这么久了，他却不肯捞你。这一对比下来，苏培盛对大胖菊还不得心寒。最后大胖菊对苏培盛没有了信任。如果说以前大胖菊看重苏培盛，是因为大胖菊知道苏培盛一心效忠于他，那么在对石事件发生之后，大胖菊就不会这么想了。从苏培盛泪流满面求大胖菊成全他和景熙时，大胖菊便将苏培盛视为甄嬛战队的人了。而苏培盛也清楚这一点，所以就算苏培盛不和景熙好了，大胖菊也不会再信任苏培盛了。为啥这么说呢？咱们来看魔阁觐见的时候，是谁陪着大胖菊？这不是大喇叭吗？如果说这时候苏培盛去忙别的事儿了，只能由大喇叭去伺候大胖菊，那么咱们再来看大胖菊怀疑果子狸和甄嬛有私情的时候，他是派谁去收集这些证据的？你带着沾干处的人去彻查此事，力求有证有据。这不是血滴子头头吗？如果说苏培盛压根儿做不了这些事，那么咱们看大胖菊派甄嬛去料理果子狸时，又是谁在替大胖菊把控全程的？这是皇上御赐的好酒，有老娘娘陪坐。很明显，大胖菊已经不信任苏培盛了。就算苏培盛像瓜六一样拿全族性命发誓，说什么您让我去做吧，我不会告诉甄嬛的。大胖菊他信吗？他不信啊。一边是老婆所在又日渐强大的阵营，一边是不得领导信任又充满竞争的阵营，你让苏培盛怎么选呢？当然是选老婆喽。